我说：“为什么你放不下呢？”他说：“因为他想要帮你修成就了，你知道吗？不在他没有提携你，你就没有那一种心。他在旁边陪着你，才有那种精进的心，做功德啦，修法回向啊，精进。”我说：“你时间到了吗？”他说：“人间真苦。”他就讲这句话，他觉得他应该是够了。可是他放不下的，你看，轮回做乌龟来现象来陪着你，多久了？啊，有多久了？来多久了？人生啊，十个快十一个月了，十一个月。乌龟蛮长寿的，可是他若修得功果圆成，也应该的哈。嗯，啊，可是你还欠他的债还没还清呢，还欠他几两？92，还剩92两，本来欠多少？300两。300两，那你一年不到就已经还这么多了，不错啊！你看，修法回向，过火过翻，报功德主主持者，哇，你看一下就还200多两，所以他说等不及。等不及你做90两，走来还要等那么久。就是你今天还没有问上师，现在还剩几两？啊？啊，现在还剩几两？对啊，还有什么要问？还剩50两。哇，300两剩50两，你看好快哦！做功德修法，嗯，好吧，我们看，你看每一次修法回向哈，叫他自己也观想，他自己也投入。所以他说叫我不要称呼你为龟孙，是爱孙，爱孙金孙，有点肉麻，爱孙金孙，他希望来帮你修法成就，陪伴着你啊。不过老实讲，他自从这只乌龟来是做很多清净很多，心也沉淀很多，对不对？真的帮你很多，让他心有这方面的这一个投入专注。然后我们来修吧，人生就是这么一回事，不管是有形无形。所以那天叫你做写日记就是这样子啊，你知道，就好像我们的因果变色龙来到我们紫莲堂来，一年就走了，帮助我们买那个庙，然后他就走了。因为他现这个形大家都当作是好玩，你知道，现那个形来讲因果来这样子，大家都认为是一个动物的形状，所以他觉得怎么样都唤不起众生的清醒，所以一年他就走了，帮我们买了那个庙地，签了字，第二天就不见了，在空气里蒸发了。那所以这个人生就是这样，像这些都是有灵性的，来到身边不会莫名其妙。来吧，修莲花童子习斋法。首先顶礼根本传人上师历代祖师，坦诚诸佛诸尊及今日修法主尊，那么大白莲花童子，各位法师，各位同修，大家好。嗡嘛呢叭咪吽，上师好。大家好。在这个回向表格，今天修习斋法的第一堂啊，有一张回向表格是莲泉法师的哥哥，啊，今天早上服毒自杀，打电话来说他哥哥今天早上，左右邻居还看到他，出现，那他
差不多中午他去看他就躺在地上了。啊，你还年纪蛮轻的，民国四十几年，啊，还算是年纪蛮轻的。人生就是这么一回事。啊，今天我正好跟庙行啊在讲电话，那么就谈到一位同门得了癌症，那他非常的害怕，啊，哭着来找他，请他务必无论如何，能不能提供救他、帮助他。然后我们再为这个事情再讨论。如果有一天你被宣布有癌症、绝症，没得救，只剩下多少的时间可以活，你会怎么样子去看待这件事情？现在被宣布癌症是非常容易的，看我们四周左右，啊，被宣布癌症，一下什么癌，一下什么癌，一下又是末期了，所以这个是非常容易的。如果是我们自己本身，你们会怎么想？哭、叫、彷徨、不安、慌乱、无助、不知道怎么办？还是一听到这样子的一个消息，马上就能够做一个很好的决定，赶快处理好这个要准备的事情？他问我什么想法，我说其实被医生宣布癌症而且是绝症不能活的话，是一个非常庆幸的事。我这样告诉他。他问我，妈妈，如果你被宣布癌症，你会怎么样？害怕吗？我说不会，我很想告诉生癌症的啊朋友，或是我们的同门认识的亲友，生癌症如果被宣布为末期，我觉得是一个很幸运的事。为什么？就好像一个公司派你去出差到一个地方去，没有归期啊。我们活着是现在是等于没有归期，但是如果告诉你你有癌症了，有期限了，明白的人，明白生命的意义的人，他马上知道归期到了，手边要处理的工作，要交代的工作，马上要快速的赶快整理处理解决，要回家了，要回家了。这个时候的日子过起来就跟一般人平常不一样，非常的积极迅速，不再拖拉，没有目标。现在每个人活着是没有目标，虽然有理想抱负，需要怎么样，希望怎么样，但是不知道什么时候才告一段落，这种追求是没有一种截止的。要上班，不知道上到什么时候；要赚钱，不知道要到什么时候。非常的笼统，也非常的没有一个停歇的目标，一直直到这个人一定要被宣布怎么样，直到一件事宣布怎么样，才叫终了。否则没有休息的脚步，时刻到临。被宣布癌症，如果明理的话，如果明白生命是怎么一回事的话，他会加紧脚步，赶紧结束要回家以前的一切工作。我父亲也是癌症去世的，胃癌，他本身自己都是医生，救了无数的人，看病人看到自己昏倒在地上，送到台大医院，
胃癌末期了，第四期了，医生当场就讲只剩两个月的寿命，这个癌症最后都能够预期出来，还能活多久？他活了两个月零八天，多了八天的生命。平常当医生救人的时候非常的冷静，非常冷静，说什么话都非常的冷静，非常的有权威。可是当被医生，其他的医生宣布自己是癌症的时候，我看到我父亲的虚弱、害怕，所有平常在大家面前的这一种冷静权威完全没有，天天就是痛，痛到不能停止，就要咬舌头。吗啡止痛药消除了，就马上就痛苦得不得了，痛到咬舌头，我们就要去抢着拿这一个好像冰棒汁啊、筷子啊，种种要赶快给它插在这个舌头这里，把它不要让它咬断舌头。你看痛到不能制止，吗啡没有办法一天24小时每分秒在打的，有剂量的，然后天天要我妈妈去拿什么神丹来给她吃，都做梦梦到神仙来给她神丹，在哪个地方？我妈妈就天天到处去外面求啊，要神丹啊，延长她的寿命，完全失去冷静。要怎么样子最后的时间赶快处理，该怎么安排，该怎么做都没有，家里乱得不得了，大人小孩每天非常的慌乱。我经历过我父亲最后的时段的人生，印象非常的深刻，所以我在很小的心灵里，我就告诉我自己，有一天如果我也这样子的被宣布，我绝对绝对绝对不要这样过，同样都要死，避免不了。你怎么样子要去争取机会，最后还是没有办法，不如赶快积极的处理该处理的事情，而不是丢下了一大堆烂摊子，好好给人家来整理。其实这不能等到被宣布癌症末期才来处理，每天都要准备好这一刻，每天都要准备好这一刻，时时刻刻，你就是准备要走。这就是人生，这地球只是暂时的旅途，没有永远的停留。我们都不是住在地球的人，我们已经知道我们是从天上摩诃双莲池来的，来做事的，来做事。漂亮一点叫行愿，你发了愿，你去把它执行，去把它实行，去把它完成，所以叫行愿。本来你就有果位，你不必去特别求果位，你本来就在净土，你也不必特别求要往生净土，你本来那里就已经是成就解脱者，只是来到这个地方这个国家，你看到这个国家这个地方贫穷非常的痛苦的众生，你发了悲心，希望能够帮他们，希望能够带领他们同样到你居住的国家去享乐，不要受苦，只是这样。就像我这次回来，我经过我们这一条街进来门口，我看到平常这些年总是有一个流浪的女士，大家称呼她是未来佛啊，这个驾着一部脚踏车，
不是骑着，是带着满满的垃圾东西，东捡西捡，不晓得什么东西，到处垃圾堆里去捡东西，满满都是东西。我以为他有家，以前看过以为他就住在附近，现在才知道原来他没有家，他就睡在土地公庙，睡在地上。现在越睡越近，就睡在这地上旁边，就这样睡着。我不知道下雨他怎么过，我不知道冬天他怎么过。只要经过这里，我交代法师一定要拿吃的给他，特别要吩咐他们，不是只有拿饼干水果，拿个热食给他吃。我相信他不知道多久没有吃到一餐饭了，像样的一餐饭了。我们有很多的食物，有时候都丢掉，如果可能知道他的踪迹，把它热好，开车过去给他吃都好。我这几天看到他睡在地上，就在不远处，我很想把他带回来洗澡，但是我担心我们的年轻法师同门受不了，很想把他衣服脱掉，好好的替他冲水洗一个澡。不晓得多久没有洗澡了，这一次我再看到他，我看到他非常的瘦弱，不像以前胖胖的，好像生了场大病，非常的没有精神。我们收留的那只流浪狗小黄很有义气，挺香挺，白天都陪着他，晚上回来这里睡，是不是？还是晚上来这里睡，白天陪他？晚上陪他，白天回来这里吃饭。非常有义气啊，他自己也是流浪狗，出去陪流浪的好，这位女士你看，狗不会嫌人啊，只有我们人才会嫌人啊，嫌他神经病，嫌他脏，嫌他怎么样。像我们隔壁也是从事这种庙事的，公庙的，我们收留狗还来跟我呛声，你不要收流浪狗啊，流浪狗很脏有病的啊，你们那么漂亮的房子不要给流浪狗进来啊，你看流浪狗去外面乱搞，搞了一个大肚子来这里生，不是倒霉的吗？你们在这里养它，你看它养了四只所谓的名狗，我们这叫流浪狗啊！看我们这流浪狗进来很不顺眼，我们还养它，也不到它那里去。然后生了八只狗，现在都分出去了，这只流浪狗也把它结扎了啊，这个领子上给他带了一个圈圈，表示有家人在照顾，有主人在照顾，不是流浪狗，不会被捕流浪狗的车子捕走。前面本来跟着这流浪女的，再来佛有好多只流浪狗、黑狗，现在都不见了，不晓得是被捕走了，还是吃掉了，还是怎么样，只剩下我们这只小黄跟着，因为小黄领子啊，这个项链带着，人家不会随便乱带走。我就跟小黄讲，那天我回来，小黄来接我，来看我，哇，很乖。我说小黄，人生都一场梦哈，你的小孩都不见了，好像一场梦哈，短短时间又一场空了，你以后不会再有这种经验了，不会再生了，然后又被送走了，痛苦了。人生就是这么一回事，他连狗也要去体会啊，也要体验啊。然后最后两只送给我们的吕师兄他们，没事还会回娘家看一下，他给他看一下还算不错，有人养就是不一样，听说养的毛很漂亮，很亮，很大，很丰富。那流浪狗就是这样东跑西跑，养了这一只流浪狗以后，我回去看妙华养的家宅狗，哎，累赘啊，业障啊，开
开一个门出去就叫得不得了，怕他被车撞，怕他跑不回来，怕他不见。你看野狗，我们也不必担心去遛狗，他哪里有的吃，有的睡，有的喝，通通都不去理他。反正我们就把食物放在他的碗盘里，回来他有的吃就好了，都不去理他，说怎么一回事。你看多自在，他自在，我们也自在，互不相欠的感觉。没得吃，他也不会来叫我们，说一直叫。你看家宅的狗，哇，要上个厕所，呜呜呜，一直吵吵个不停，哇，就要赶快带他去遛狗。啊，吃坏了，这个不能吃，鸡骨头不能吃，鱼骨头不能吃，啊，巧克力不能吃，葡萄不能吃，什么水果不能吃，这个不能吃，那个不能吃。一脚把它踢掉算了，哎呦，还这么样子多的问题了，还要加维他命，还要加什么？然后听说人卖的东西又贵又不营养，让狗都吃了得心脏病、高血压、糖尿病、血脂、肾脏，什么都受伤。所以妙华他们现在就自己煮，自己煮，哎，哎呦，一袋一袋的。都是糙米耶，都是芹菜耶，都烧得非常的营养，人也可以吃的耶。油都是放最好的油，不放便宜油耶，不炸的，不什么的，然后弄好一包一包，然后要吃的时候把它温热以后，就把它放在这样吃。哇，这什么世界？你看流浪狗到底吃怎么样？人家也在活耶，垃圾吃，垃圾肥，啊，多自由。这个什么意思呢？哎，不要自己生小孩，哇，喜欢的话抱抱别人的小孩，领养几个小孩 ，OK， 好了，不必自己带，啊，多好。有一个法师，他是独生子，他要出家，他妈妈不同意，他为了他妈妈考虑了很久，最后还是决定出家。他妈妈说：“你要等着我，我要。”飞过去看你落法，你一定要等我。结果他妈妈就买好机票要飞，才发现到护照过期，所以就没有办法飞过来。在当天师尊替他剃发西雅图的时候赶过来，他听到他妈妈讲说他不能护照过期，他乐得不得了，否则他担心他上台要落法的时候，他妈妈抢上去抱着他哭叫，不准师尊那个剃刀剃下去。所以他很高兴跟我讲，可是早上才在讲，下午他妈妈就到了，吓死我们了，他已经落法完毕了。哇，妈妈冲过来哭叫啊，我也吓得不得了，不是说他护照过期吗？结果我说你是怎么来的？你不是护照过期吗？他跟我讲，老娘自有办法。我什么方法？原来他借他姐姐的护照。我们从来没有想过有这种方式啊！外国人怎么会看到你是谁啊？都差不多一样啊。对不对？姐妹都差不多一样啊，他就这样过去了，他就赶过来了，可是已经太晚了，他儿子独生子已经出家了，哭啊，转过来追着我啊，啊，我也吓得不得了，他儿子就抓着他，怕他妈妈打我，这不是我要，是他儿子自己要的啊，只是正好那时候在我们紫莲堂，以紫莲堂的名义啊。我就说他，我说你为什么不让你儿子出家？你能告诉我吗？他说他是我唯一的独生子，我们要靠他传宗接代，他出了家我们就没有传宗接代，没有后代了。我说如果你为了只有传宗接代的观念，那太棒了，太符合我们真佛宗了。他成为真佛宗的出家人，正好是传宗接代。啊，
好好的去培育人才，好好的去度众生，正好传真佛宗，接真佛宗的世世代代慧命。你只有接你们这一世的一代，你看不到了下一代了，谁是谁都不知道了。像我们自己本身，祖父母有看过的双全的还在的有几个，祖父母的姓名知道的有几个，那更不要讲祖父母的父母，曾祖父母，你们记得你们曾祖父母的名字吗？长相吗？有几个看过曾祖父母的？那不要讲在上上曾祖父母了，不可能啊，有两代偷笑了。你像我的小孩在美国出生，他是因为有学中文，所以我们的中文名字他们会写，可是我的妈妈就不知道叫什么名字了，都只会叫阿嬷，叫他们写阿嬷的名字不会啦，因为是在美国出生的，会叫阿嬷这两个字，台湾音都算不错了。你看看哦，你更不要讲说还下一代了，同这样子的一代，只是妈妈，有多少人连爸爸妈妈在美国都中文名字都不会写嘞？因为都是英文名字嘛，那更不要讲其他的人。那你还说什么是什么？传什么宗，接什么代？我知道我祖父的名字，我不知道我曾祖父的名字。老实说，我知道我外祖父、外祖母，因为我妈妈的关系，所以他会提，所以我们会学。可是我父亲这边的，我就不知道。好，祖父的名字、祖母的名字，再来曾祖父、曾祖母就不知道了，外祖父、外祖母也不知道。你说呢？什么叫做传宗接代、子子孙孙？不可能的啦，跟你无关的啦。你没有看这个报纸曾经宣传，现在的小孩子的中文程度，我们的列祖列宗是写恶劣的劣嘞。列祖列宗哎，是不是？是故意的还是无意？我们不知道，反正就是这样写出来。不要去执着那一刹那，真的是，人生是一场空，一场梦。你像这个流浪的女的未来佛，臣服她未来佛，希望她未来不要这么受苦。他有家吗？他有家人吗？他有儿女吗？没有人知道。他就像一个神经精神不正常的人，穿着各方面。但是你换一个角度想，我们所谓的修行人，要放开物质的人，要放开一切的人，我们可以像他这样地上一躺就睡吗？不可能的。法师们，你们明天学他，噔一下就倒在地上睡。地上那么肮脏哎，也没有铺，也没枕头，也没有什么睡袋，就这样子躺在，有石头，有垃圾，有纸，有草，就这样躺着睡耶，也不怕地上有虫，有蛇，有什么？你像我们中心，因为是草地，很多东西的。我回来的时候听这个连桥法师讲，有一天他在抓什么东西，绳子正好在抓的时候，一抓一条，正好是一条蛇，赶快丢掉，大叫，屋子里面呢。所以他们那一天就抓了两条蛇跟一只老鼠，啊，就跟他皈依，然后就要给他放生，结果一条蛇比较大的，
是有毒的，叫什么？什么结？啊？雨伞结，还蛮粗的嘞，就像这样两条，这样两根手指头这样子，还蛮粗的耶，雨伞结，会咬人，有毒的，会死的耶。那你怎么办呢？就在我们的铁皮屋前面，那就把它抓来了。那要去哪里放生？要怎么放生？那只老鼠可以放啊，无毒的那个草蛇可以放，这个有毒的放了，万一咬到人怎么办呢？我就问婆菩萨，他把它放了，会不会咬到人？他说会，有三个会被咬到。哎呀，那我们不是害人吗？所以我就对这个毒蛇，我就请我们的莲阳法师说，你就跟活菩萨请示吧，要怎么处理它啊？你那时候怎么播？他说要不要当贡品啊？ OK， 然后呢，有杯啊，然后再来呢，我说这样一条活生生的丢到我们的护魔火，那一坛灰绝对没有人要的，我也没人知道。结果你是怎么样处理？泡酒。泡酒，然后供护法。所以他就去找了一个非常漂亮，以前我供过的，里面有龙的这个酒瓶，他就给他泡了，现在就在我们那边了。哦，他很庄严的耶。他泡了以后，那天泡了以后，在护法殿，我们的龙王就出来了耶，龙王就跟他设招了耶。哇，这个蛇就是地龙耶，那天龙就来应地龙耶。哇，我才知道哦 ，OK， 真正的蛇不是像我们现在人看的中国式画的那一种龙形，真正的龙王就像蛇一样那样子的，只是大小而已。那很庄严呢，本来还觉得有一点残忍，但是呢，你转念，他能够用这一种肉体危害人的肉体，最后终会报毁的肉体，在有生之年能够提升这个因缘来供养这些护法佛菩萨，非常值得。你说我们作为人，甚至于修行人，我们都很难最后走了把我们的肉体贡献出来。问大家，你们能够签下死亡的时候把你可以用的东西捐给需要的人用吗？我签了。灵魂最重要，我们天天在超度的这一些鸡鸭鱼牛肉这些，我们超度他们，希望他们灵魂上升，留下就是土给我们吃，给大家吃，来维系我们的生存生命能量。一个人全身如果能够有用，可以救很多人，你们连这一点都放不开，修什么能够解脱呢？你看那些外国人，其实我也不懂，其实我也没去想到，是我家的小孩，我大儿子不信佛的人，他竟然那么早就签，然后妙华谁都签，死了全部，所有的身体都捐出来。我就问我自己，他爸爸就在骂他们，你们在干什么啊？你知道这签了以后，很多时候发生什么，送到医院，人家都故意不救的，因为你已经签了这样子的一种捐献你的器官，他们很多人需要器官，故意不要救你，全部要赶快趁着你还有一口气，赶快还新鲜的，赶快剥啊、切啊、割啊，赶快给的，不死都会死。他的小孩跟他讲：“爸爸，如果撞到那样子，也差不多了，也不要活了。”
宁愿让更多人的活才更有意义。我听了很感动。我们身为一个修行人，说什么都要放下人，结果这个烂器官，最后不要的器官，肉体还能够给这么多人来用，让更多的人能够得到这样子的一个生存希望，多好！我们还算是修的人，所以我也打勾了，美国也打勾，台湾也打勾，在哪里死都打勾。但是我有但书，谁拿到我的眼膜的，谁拿到我的肝的，我的心的，谁要拿我的的，一定要继续要修，一定要念咒，一定要做善事。谁答应了，谁就先拿去。这样我的器官如果能够捐给30个人，度30个人多有价值，继续去持咒，对不对？继续去做功德，去行善，多有价值啊！人生活着多有价值。你在乎那一些已经败坏的，最后腐烂的，一把火烧了都没用的，你在舍不得什么？是不是？今天修行要先断这一个自己的心态，你才有办法再往前走。人家没有修的人都这样子，那些外国的人都这样勾，我们在讲要放开、向开、看淡的人都放不下。首先就要这样子做，那就要这样子做。所以我就今天在跟妙行谈，生癌症的人，如果他了解生命，他要感谢，我可以回家了。终于出差，时间到了，赶快解决最后的工作，做一个交代。谢谢，我要走了，我要回家了，否则永远不知道归期何时。继续留着人以为是幸运，不是，是继续受苦，不知道何时才能回家。继续等，继续慌，听到天灾人祸、灾难各方面，心里就担忧，都害怕，什么瘟疫要来，有可能什么台风要来，有什么样子的大地灾要来，什么风灾、水灾，哇，什么气爆，很可怕。有同门跟我讲，自从高雄气爆以后，他们都很担心他们所居住的城市跟自己所出入居住的街也会砰来一声气爆，都害怕有这个可能性。老了管子旧了，灾难来的时候你根本都没有办法去预防，挡都挡不掉。这个给大家做一个参考。所以了解生命的人，我们都是一种暂时的居住的旅客，这地球借我们住，就人家房子借你住，一个地方借你住，是有一个期限的，不是永久的。来的时候人家房子干干净净交给你，你居住就搞得乱七八糟，脏兮兮的，马桶也脏，睡觉的地方也脏，哪里都脏。时间到了要回去，要给人家归原的，还原的，要好好打扫的，弄得干干净净的，本来是这样就归位，走的就是自己一个人而已，什么东西都是多出来的，都可以交代了。好，我们那边的法师，我曾经跟他们讲，如果你走的时候，你留下来的东西，遗物怎么分配交代？结果我们有一个法师，他没有钱，他说我什么都没有，我只有法衣。我有几件法衣，我要给谁？给谁？给谁？我说谁要你的法衣啊？对不对？不过也好了，法衣分出去给那一些人穿，弱势家庭穿也好了，穿起来也是先结缘当法师，未来再当法师。我可是我们要拿我们这些法衣的，大概就是这些墨西哥人啊，
啊，只有几件法衣在那边分不开，还在那边交代，哎呀，真是的。是给大家做一个参考，我们的心就是要这样子去看待，否则你在那边哭，你在那边担忧，你在那边烦恼，你在那边害怕，于事无补，不如正正当当的告诉大家，用这种心态来面对，反而是正面的、乐观的。你这种乐观的心，这种积极正面的心，反而把大家的这一种本来的哀伤的念头会纠正。等到他们同样有这一刻的时候，也就不会慌乱，也就不会害怕、烦忧，不知道怎么办才好。这一段时间只剩下两个月了，只剩下三个月了，只剩下半年了，该怎么做？该怎么做？赶快做！平常没有去对人家说我爱你的，平常做错事跟他有误解，想跟他说对不起的，平常想怎么样？赶快去做，赶快去说，赶快去弥补，让你没有这个缺憾，让这一世的因缘了了，好好的记住每一个人事物地，很好，这一生圆满，没有缺憾，然后你就可以安心离开了。那种不能安心的、不能交代的，就是没有这种态度从容去处理、去解决、去圆融、去补缺失，所以他心里挂碍着，所以走了会再轮回。如果一切都了了，非常的安心状态了，你就不会再回来了。这就是我的自己的态度了，也希望这种态度大家都能够正面的看待它。而且呢，你有时间性最好了，像很多人没有时间性，就在那边担忧害怕，就在那边不知道怎么办。像我的父亲，身为是医生，自己最后都要求什么神丹啊，什么神药啦、啊、什么秘方啦、啊、什么什么什么，那人家说什么就多远，我妈妈都去拿，都去买。到底有没有效？时间到了还是走人啊，还是走人，还是咽下那一口不甘心的气啊。如果他安排好，就不会那么混乱了。给大家做一个参考，也给大家做一个了解，人生就是这么一回事，很公平的一件事，没有一个人逃避得了，每个人有生必有死。提早及早做准备，非常的正视他这一件事情，这样子你活多久，这一段活的多久的时间里，你就会做对事情了，不会做自己遗憾的事情了。好，在这里跟大家结缘，祝福大家一切吉祥圆满。Om Mani Padme Hum。
想。